这位就是黑市的新车手 Rex。 Harry， 久仰大名。这就是给你比赛用的宝贝。这个是上去吧。这是泰勒最新研发的 M 字系统赛车，车里的一切都已经设定好了，会根据路况自行调整赛车的设定和速度，因此你很幸运。幸运？当然了，只要坐在里面就已经有可能成为冠军了。这都是 M 系统的功劳，我们计算过，他的速度的确可以比美艾瑞上一届的冠军记录，甚至有过之而无不及啊。你让他来驾这个赛车？要在两个星期内训练一个没有驾驶过真正赛车的车手，根本是件不可能的事，所以只有用这一辆赛车才能让他一鸣惊人。原来是你呀，没事干嘛贴那么近看人呢？你这样会吓死人的，你知不知道啊？反射神经果然很不错啊。你又来干嘛呀？你忘了吗？我们约好了今天给你做一个专访的。是吗？说一说你从落后前方车手20秒追成13排名的心得吧。哦，说这个啊，那当然是靠我个人的毅力和天分呢。你知道落后20秒钟要追上去是多困难的事吗？但是我杨明光就是不服输不认输的个性，我相信杨明光一定可以做到别人所不能做到的事的。哎呀，谁打我？啊，是你啊。你太得意忘形了，又不是跑第一。啊，这个是谁啊？我对男人没兴趣的呀。呆光，他就是你挑战赛的对手。哦，尤俊明，号称 Rex。 哎，这个称呼好像很熟啊。当然了，他曾经是你在 FX 模拟游戏大赛里的对手。哦，是他啊。今年的挑战者都很强，绝对不能轻敌。是吗？山大叔和黑社会果然出现了。哎，没有碰上我，他们运气不错，要不然的话我肯定会给他们点颜色看看。别再吹牛了，应该是你真幸运没有对上他们，人家都是身经百战的好手，一个是称霸黑市赛车号称地狱使者的 Mark， 擅长公路游击战，另一个就是亚洲四路杯的冠军 DK。 那又怎么样啊，我也不差呀。你这个飞女，不要老是长他人的志气来灭自己的威风。哎，无可救药的自大狂，完全没有自知之明。
这次我一定要给他们点颜色看看，让他们不要再小看我杨明光。不过要得先赢了这一次的挑战赛，才有机会跟他们较量。 Yes， 看来今年的挑战赛好像大有看头啊。两位前模拟游戏大赛高手即将在超级方程式大赛里对决。 FX 模拟大赛的冠军终于有机会和你再比试一次了。看看这个记录 Harry， 只比你的记录慢0.12秒。哎，你不是怪爸爸没有让你驾这辆车吧？不，只是自动控制的车子谁驾都一样吧，为什么要选它？这是一个商业战术，菲利找了一个赛车游戏高手来当车手，所以我们也以牙还牙，让他知道我们的车手比他们的更厉害。怎么样啊？很不错吧？有了这辆车，要拿下冠军根本不成问题。确实不错，可是我和傀儡有什么差别呢？说得好，年轻人就是年轻人，够坦白。没错，我们找你就是要你当傀儡。你放心，只要你乖乖听话，过了这次比赛我们还是会好好栽培你的。怎么样，还有兴趣加入我们吗？哦，你今天不是休假吗？还要回去菲利？当然不是啦，难得有休假，不用去那个又热又麻烦的地方。我嘛，要去大展拳脚，好久都没去过了。哦吼，那个，哼，试了真车之后你还想玩啊？当然了，那是一种娱乐，可以放松心情，和真正的赛车完全不一样的。压力很大吧？不是后悔了吧？后悔倒不至于，不过受人关注的感觉其实不错啊。如果只是为了引人注目，我劝你现在就打消成为赛车手的念头。不是，我的意思，我是说，我还没习惯被人关注。车手不同于一般人，他们的工作分分钟和死亡擦身而过，你最好要有这个心理准备。那，虎哥，你的意思，你不反对我参加赛车了？沈哥，你听到了没有？虎哥他，太好了 ，yes！ 今天一定要大肆庆祝一下。走吧，沈哥，我请你喝茶。没那么容易，看我的！想超我的车，想得美！不要小看我，我很快就会把你比下去的。
Rex 是什么人？蛮厉害的。他就是我在挑战赛里面的对手。不，世界真小啊。啊，我是不是太天真了？还以为可以赢所有的人。你怎么了？还没有比赛就先认输了。可是你也看到的呀，要赢过这些人好像很难呢。相信自己，多给自己一点自信，其实你不比他们差。对，神哥你说的没错，我阳明关也不是省油的灯，对吧？走，我们去喝咖啡。车子性能怎么样啊？没问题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赛事胜券在握了。你一向都是这样吗？怎么样？你确定那辆车子的调改和系统是最适合你的？无所谓。你什么都无所谓吗？从小开始，我的一切都被安排好了，怎么做都没有什么差别。哦，你可真可悲。你只不过是你父亲的傀儡，难道你还不明白吗？你是不甘被利用，所以才故意这么说的吧？其实我去年就已经拿到 FX 的执照了，不过拿到执照之后却没有一个车队肯收留我。对你这种一生下来什么都被安排好，什么都不用烦恼的天之骄子，是不会明白我的感受的。怎么搞的？刚刚才发现你有一点车手的潜能，现在又变成这样了。哎，反正我本来就是一滩烂泥了。发生什么事了？教练。教练，呆光他太不像样了，跟疯狗一样。喂，飞女，你骂我呆光还不够，现在还骂我是疯狗啊。事实就是这样。阿瓜，你的行车线太乱了。我其实只是想让车子再跑快一点，可能我做的不太好吧。你忘了吗？要找到自己赛车的感觉，不用理会别人，你是在和自己比赛。和自己比赛？是的，车手并不是和别人比赛，而是不断超越自己。没错，就是这样，不用理会别人。 Rex， 虽然我不了解你到底有多强，但是我阳明光绝对不会轻易的输给你的。对了，继续保持这样的姿态，再多两圈就可以回来。啊，这个家伙在想些什么？来，马上回来。
真是个不知好歹的家伙，竟然想自己控制车子。滚！你还不快点回来，车子会被损坏的。哇，真是过瘾。过瘾？你知道刚才有多危险吗？车子出了事，你要怎么赔偿泰勒？那可是他们花了30亿研发出来的赛车啊。对不起了，我实在是忍不住了，要我坐在赛车上却不能自己驾驶，太难了。哼，总之如果下次还有这样的事，马上给我离开车队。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为什么？我也不知道，只知道这辆超级赛车一定不适合我。人不是机器，我有我的感觉和反应，绝对不想让机器来引导我。只是现实是残酷的。可是他的确很聪明，判断也很准确。那始终不是由我驾驶的，一个没有灵魂的赛车就不能叫做赛车，我是这样想的，你认为呢？跟我来，让我带你去看一下什么是有灵魂的赛车。咦 ，Eric， 想不到你也会来玩 FX 模拟游戏啊！我们可不可以和你较量一下呢？嗨。我是杨明光，你挑战赛的对手。他是我们的英雄 King 啊。你知不知道，其实那天我在这里和你比试过，之后我一直想再跟你玩一次。有吗？我和你比试过？是啊，你选了黑狮，而我选了菲利的赛车。哦，原来那个玩家就是你啊，怪不得那么难对付。是吗？呵呵。哪有你厉害呀？啊，竟然有这么多 FX 车手聚集在这里啊！难道你们是来做赛前热身的吗？看来我们是不能再待在这里了。哈哈哈哈，走吧。原来你也会笑啊。当然了，谁不会笑啊，他也是人啊。我走了。喂，等等，找一天跟我比赛一次怎么样？好。你们在说什么呀？要比试怎么能少了我呢？不如也让我参加吧。啊，你啊，让我考虑一下吧。喂，考虑什么呀？我可是要向教练报告的，菲利车队的人全部都是老古董，干嘛都要跟他们打报告，要不然的话又要被那个飞女骂我一顿呢。而且我家里的老虎也不准我参加非法赛车呀。你在说什么呀？我们又不是要非法赛车，不是吗？那就没问题了，否则一定会被他们杀死的。老虎飞女？哈，你的冠名行还真多呀。哦，虎哥是我的养父，飞女就是菲利的阿飞啊。你真是幸运，有那么多关心你的家人和队友。唉，你有所不知啊，我每天都要被他们骂好多次，而且我不只是一个车手，还要帮他们做技术维修的。唉，幸好你不是菲利的车手啊。唉，你真是身在福中不知福啊。啊，才不是呢，你试试被人指着骂你是疯狗啊。哈哈，艾瑞，他真是一个令人嫉妒的家伙，对不对？
对你这种一生下来什么都被安排好，什么都不用烦恼的天之骄子，是不会明白我的感受的。开什么玩笑，我的努力根本没有人知道。我才不是什么天之骄子。你只不过是你父亲的傀儡，难道你还不明白？你以为我想吗？只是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就是没有办法不听他的，我根本没有选择的余地。像是世上的一只猫，我一路在瞳孔方向清晨的朝阳，像是微薄薄的力量，你望着有泪的方向，像是破晓的那束光，给了我力量揣脱心中不脱绑。是要大放光芒，重新出发，生命一路上伟大。我们相信，只要时间比。